本期内容我们来聊聊踢猫效应，别被坏情绪传染，保留一些理智。有这样一个故事，某公司董事长早上看报看得太入迷，以致忘了时间。为避免迟到，他超速驾驶了，被警察开了罚单，最后还是耽误了时间。这位董事长愤怒至极，于是将销售经理叫到办公室训斥一番。销售经理挨训之后呢，气急败坏地将秘书叫到自己的办公室，并对他挑剔一番。秘书无缘无故被人挑剔，自然一肚子气，就故意找接线员的茬。接线员无可奈何地回到家，对着自己的儿子大发雷霆。儿子莫名其妙地被父亲痛斥，也很恼火，便将自己家里的猫狠狠地踢了一脚。这就是人与人之间的泄愤连锁反应。这是因为一个人心情不好时，潜意识会驱使他选择下属或无法还击的弱者发泄。所以人的不满情绪和糟糕心情一般会沿着等级强弱组成的关系依次传递，由金字塔的顶端一直扩散到最底层。人的情绪是会传播的，因此一定要学会控制自己的脾气，保持情绪稳定，头脑清醒，才能给自己和对方都留出一定的天地。在生活中，我们常常可以看到，一个人会因为批评或者某些烦心事儿而心存怨气。这些怨气呢，往往以对别人发怒的形式散出来，从而引起别人的怨气，反而容易激发更多矛盾。即使人际关系日后能够弥补，但造成的伤害却不可能一时间的平复，人际关系受到的损伤也会永远存在。虽然向弱者发泄会将这种危害降得低一点，但谁又保证那个弱者以后一定不会和你成为平级或者对手呢？而他受到的怨气又怎能保证不会变成报复的理由呢？再者，胡乱发脾气还会给工作带来混乱，负面情绪会影响工作的效率，使得士气低迷，最终导致工作受阻。三国时，张飞脾气非常暴躁，他在阆中镇守时，听说二哥关羽被害，旦夕豪气，血泪遗青，并喝得酩酊大醉。酒醉后怒气更大，帐上帐下只要有过失的士兵就鞭打他们，以至于多有被鞭打致死的，并下令军中限3日内置办白旗白甲，3军挂孝伐吴。但属下张达、范江禀告一时无法完成，张飞鞭打了2人，并威胁完不成就将2人斩首。张飞这天夜里又喝得大醉，卧在帐中。范张2人探知消息，初更时分各怀利刀密入帐中，就把张飞给杀了。一员勇猛大将只因为不能控制情绪，随意迁怒他人，就被手下杀害，可见负面情绪随意发泄的严重性。只有保留一定的清醒，用宽容的态度对待他人，不随意地发泄脾气，才能保住自己的权威和风度，众人才可能心悦诚服。每个人都会遇到压力，都会有不高兴的时候，这种情绪随意发泄出去，容易造成严重后果。憋在心里，又容易使自己身心受到伤害。怎样才能保持心理的平衡状态呢？第一，要学会制怒。面对突发事件，要控制住自己的情绪，厌烦、压抑、忧伤、愤怒等消极情绪会造成紧张，甚至是充满敌意的气氛。即使你没有迁怒打骂他人，他人也会因为你脸上的怒气或者面无表情的脸而产生惧意，而这样的坏情绪会直接影响周围人的情绪。所以呢，当情绪变坏时，一定要让自己冷静下来，再去面对他人，将脾气控制在一定范围内，先处理好自己的心态，再去处理事情。长期坚持下来，就能够控制住自己的怒气，做到自己的情绪不影响他人。其二，学会正确的发泄，而不要随意迁怒他人。怒气长期的憋在心里，对自己的身体和心理健康都是有害的。
因此呢，一定要学会正确发泄或疏导自己的不良情绪。可以将自己心中的愤懑和不平向关系亲密的人倾诉，得到他们的安慰，或者仅仅是倾诉也能够消除你的怒气。向使自己愤怒的人说明你的不满，并谈出自己的意见，往往可以使矛盾解除，用恰当的方式发泄自己的不满，比如打拳泄愤等，都可以将怒气发泄出去。我们来总结一下踢猫效应的心理应用。1. 愤怒时千万不可乱发脾气迁怒他人，可以暂时回避使你愤怒的环境，避免刺激。2. 发怒前一定要尽量使自己冷静下来，再决定怎样做。3. 找到合适的发泄渠道，才能保持心态平和。感谢收听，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